大家好，这里是思维密码，一个为你解锁智慧思维的频道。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经历这样的时刻。每天身体很累，但总有做不完的工作，日复一日，一刻也不能停下。每天见不完的人，接不完的电话，社交的时间比陪伴家人的时间更多。每天各种事情交织，处理不过来，还要处理各种情绪带来的多虑与忧愁。或许前路迷茫，或许压力重重，但越是在低谷苦难时，越要做减法，卸下不必要的负担。人在低谷时，请开启节能模式，此时的节能是为了更好的启动。一、身体节能。科尔顿曾说，最穷苦的人也不会为了金钱而放弃健康，但是最富有的人为了健康心甘情愿放弃所有金钱。人最大的愚蠢就是在年轻时用宝贵的健康来换取金钱名利。回首往事时，才发现自己是多么的愚蠢。几年前，主持人华少在一档综艺节目时谈到一段自己的亲身经历。有段时间，自己领导主持了一个项目，几乎所有事情都要亲力亲为。前期拉投资赞助，每天都要各种应酬，出入在各种酒局，几乎都是头晕脑胀的回到家。每天的现场调度和监制让他也不能规律的按时吃饭，饱一顿饥一顿。忙到没有时间运动，终于在这种混乱不堪的生活作息中，身体亮起了红灯，有一次竟然在工作中直接吐血。这突如其来的情况吓坏了当时的工作人员，紧急送往医院医治。发现身体长期处于高负荷状态下，在肺部有两根血管爆开，一次性吐出了 500cc 的血量。我们的身体是很神奇敏感的，当它需要休息时，你不在意它，它就会以它的方式让你重视它。正是这一次身体反抗发出的信号，让华少重视起自己的身体，开始反思生命的意义，以透支生命换来的名利是否值得，也让他明白有一个健康的身体是所有一切的前提。之后华少开始调节饮食，三餐清淡，工作再忙也会抽出一些时间锻炼，及时的调整让他有了更好的身体和状态去工作生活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为了生活不得不每天像机器上了发条一样运行。生活有很多无奈之处，但任何时候我们都不能以牺牲身体为代价去交换。正如茨威格所说的，当我们还年轻时，命运早已经在暗中标好了价格。真正厉害的人早已经将身体调节为节能模式，按时吃饭，定期运动，规律作息，快时则快，停时则停，这才是对未来的自己负责。二、社交节能。曾听过一句名言，人群往往是人的坟墓。我们流连于人群，迷失在短暂快乐之中，最终浪费了时间，耽误了自己。青年作家刘同讲过自己的经历，刚到北京初入职场时，每个月的工资扣完税后到手的只有4000多。那时候他很热衷于社交混局，为了认识更多明星的经纪人，圈内的活动聚会都积极参加，几乎从不缺席。因为只有这样，才有更多的机会接触到明星，才有更多的可能性与资源去做他们的报道。很多时候请经纪人吃完饭后，一次几百块就没有，而自己常常在家里吃泡面。这样的圈子社交维持了一两个月后，刘同发现这种社交方式自己的收入根本无法承担。他放弃了这种社交，回到了节目组，从编辑和策划开始做起，就这样在编辑和策划的岗位上一做就是一年。正是这一年，他放弃了所谓的人脉社交，转为提升自己，提高自己做事的能力。以前事前推杯换盏，事后不见踪影的经纪人们都会主动联系他，就是因为在当时做全国性娱乐节目的仅仅只有4个，而刘同就是其中一个，并且还是主编。与其花时间精力去迎合浮华的社交，不如把有限的时间花在提升自己的事情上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与其把希望搁在别人身上，不如将希望攥在自己手中。成年人的社交往往是基于价值交换，空洞无物的聚会，往往适得其反，浪费时间，消耗能量。人在低谷没有价值时，与其主动往人群里来，不如先学会社交节能。在独处时多读书，提高对自我、对世界的认知，多做具体的事，少想没用的事，行动起来
提升自己做事的能力，你若盛开，蝴蝶自来。断掉无效社交，把时间和精力用在更有意义的事情上，更有成长的事情上。三、情绪节能。日本作家渡边淳一在《钝感力》一书中开篇写道，对眼前的事情钝感一点，不要什么都往心里去。钝感是一种才能，一种能让人才华开花结果、发扬光大的力量。生活中，我们面对各种各样的事情，很多时候事情还没开始做，情绪就开始起伏波动。学会情绪节能，从学会钝感力开始。渡边淳一在书中就讲述他与另一位医生的故事。渡边淳一曾在札幌医科大学附属医院当过多年骨科医生，带领他的是一位医术高明的教授。教授唯一的缺点就是从来不是鼓励式教育，而是严厉斥责式教育。因为医学容不得半点骄傲自满，时时刻刻需要保持谦卑。一方面自己能力有限，渡边淳一时常感到无力，另一方面是老师不留情面的斥责，让他每天都深陷在负面情绪中，心中逆烦无比，每天都战战兢兢地上班，大部分精力都用在了看老师脸色上，成长非常缓慢。而团队中另一位医生跟他是完全不同的情况，这位同事面对老师的斥责时，每次都回答是是，老师的呵斥对他毫无影响，时间久了，老师也适应了他的这种忠厚的回答，以至于后来教授的嘟嘟囔囔和他唯唯诺诺之间一唱一和，配合得非常默契。就是这种对事情保持钝感的他，最后成为了整个团队进步最快、医术最好的医生。很多时候，我们是靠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来生活的。在与人交往中，人们的生活背景、教育程度、思考方式都不同，以至于对待同一件事带有的情绪、处理方式也不同。我们不因斥责而自我否定，不因负面情绪而自我消耗。人在低谷时，拒绝过度情绪消耗，自己为自己情绪节能。爱默生曾说，力量的秘密在于专注，把时间和精力专注在事情本身上，不在外在的环境和他人的评价中消耗自己时，万事可成。人生在世，起起伏伏，我们处于人生低谷时，不要再过多地去思虑。真正让我们累的不是身体上的消耗，而是内心被太多东西牵绊。聪明的人在人生处于低谷时，早已经将自己调成节能模式。身体节能，防止过度消耗，未来才有保障。社交节能，拒绝过度迎合，自我提升才是王道。情绪节能，放下所谓的玻璃心，才能走得更远。聪明的人早已学会适当调节自己的人生。愿我们余生走出低谷，轻装大步向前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吝啬你手边的点赞，你也不妨订阅、分享及在下方留言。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。